War. War never changes.老皮，你的 YouTube 都是老皮的影片，好可怕！发生什么事情了？神经病哦！哦哦哦哦！得不到人就想用炸的、啊。传说级合成人，身躯身躯身躯，好，出来了出来了，没中没中，中了中了，再发再发，打后面那个，给谁？传说级合成人变种啦！不行不行不行，脉冲手榴弹。对付他们应该绰绰有余啦。拜！哇，异常有效哎、欸！呜呼！被雷攻击时候呢，伤害减少15%。好，好东西。异常有效。通常又来存 GTA， 有啊，我两个频道都有。又是士兵的尸体，先存档，我存档了，我刚才存档了。老皮一直按 F5 存档。工具箱，告他哦，告不到吧 ？Yes， 玉琪图书。声音 ，What's that？ 哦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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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哎，射准一点啊！想搞死我啊？蛇托盘。治疗针不错，好，看来这边是医护室啊、哦。消氟宁、抗氟宁，哇，该有的医疗用品都有。这里呢？哦，看起来这边是战情室，可里面都死光了、欸，是在很久很久以前就被合成人杀死，然后废弃，还是大战前就被炸死了？还能躲在这边？哎呦，黑根堡军械库的密码！哎、欸，好家伙，还不错哦。躲在这边，军械库密码都被我拿到了。可能要打完了，给那么多补血，哎、欸，这也是有可能的。不过我补血药已经快没了，剩下10柱。但是我有带一些食物啦，老朋友带一些食物可以吃。好，餐厅搜刮一下，找看有没有食物。打完了打不过就拼命克，哎呦，能量武器，加25%暴击力，不错不错不错。面包盒 ，Hello， 炸药箱，Yes， 哇，这么多，破片手雷跟地雷。好，看来真的是要打完了。哎、欸！这么顽皮，不请自来！哇，这边有一只，两只，合成的漫游者，等我啊！来，不会让你走，再发，再发，再发，漂亮。欸、我觉得瓦伦坦比较强哎、欸，拼命帮。You got guts and determination. It's admirable. You are in over your head in ways you can't possibly comprehend. 机车好痛，吃个吃个。炸药要不要冷冻保存？是不需要了。
通常常温就可以了。好，来哦，来哦，来哦，是不是？是不是？等一下，哎、欸，让我走，让我走，让我走！哦哇啊！你不让我走啊！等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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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高潮，高潮，高潮！不消服吗？现在没关系。数量还不是很多啊。You got guts and determination. It's admirable. You are in over your head in ways you can't possibly comprehend. Hello? 哎、欸，那也没事，怎么会没事？好，死一个，死一个，死一个！哎，别挡，别挡，别挡！好，最后两发，直接弄死你！传说级，可是好像也还好哎、欸，合成人右臂，所以我穿起来我可以变合成人吗？cosplay 一下，帮拿。OK， 好了，那现在我们这边呢已经拿到了不少的装备啊，待会呢我们就看看回家试试看能不能穿成合成人的样子跑去村庄吓人。哦，这是我一生夙愿啊，不然我大费周章跑来这边。难道是救我儿子吗？斗这么久了，我觉得我儿子也没救啦、啊、当然是要来这边拿一些装备回去吓吓那些村民啊！哇，合成人呢、欸？快跑啊！ Stop. Turn around and leave. You have that option. Not a lot of people can say that. 你说的算吗？你说我就要服从？当兵当傻是不是 ？Cosplay。好，这边有一扇军械库。登录密码。Oh yeah! Oh yeah! 呜呼！发夹盒，呜，榔头，治疗针。儿子表示鸡鸡。怎么有这种老爸？不是，这老爸不是这样子。你想想看，今天你都过了几百年了，是你会出去吗？对不对？当然是想说，哎、欸，至少我把我儿子的事情追根究底查出来啊。当然，老爸有办法，我就帮你嘛，对不对？总不能让老爸去做一些不可能做到的事情去送死哦、啊。生死有命，富贵在天，只能怪你自己命不好，对不对？跟朗尼生一个就好了。哇！开战，开战！胖子核弹拿不动啊，迷你核弹，自动雷射手枪这拿不动了，待会拿就好了。还有吗？没了。好，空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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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e survived this. I owe you a stiff drink. 可是我拿你挡子弹呢、欸，你欠我一杯，应该是我欠你十杯吧。你没搞错吗？我觉得队友都很可爱呢啊！治疗针放200应该都过期了吧？也不一定啊。其实你后续治疗针其实做法很简单，哦，就是注射一些血而已啊。Got it。胖子没重量，我家里面有了啦。老皮已经有好几个发热器了，再拿下去，我都可以一次改个三管了。对不对？背上面背一管，对不对？手上面拿两管。你看过那个萨克吗？哦，背后面背一管那个大炮啊。炮塔控制，关闭。
不要给狗拿小核弹，不然它会咬爆。真的假的 ？Nice。哦，美国秘密行动手册，好东西。好，主线任务啊。这里是哦，洗衣间。没什么东西，一个可以卖100多，浪费，我背不动啦。哦，看来这边的布置，仿佛就是决战场的样子了。Okay, you made it. I'm just up ahead.他说他把解除合成人的锁定了。Nice. You're standing down. Let's talk. 真的吗？你真的愿意跟我沟通？早该这么做啦，大哥，对不对？何必呢？ There he is. Most resilient man in the Commonwealth. I thought I had that honor. 传说级合成人行客。Let's, talk. Where is my son? Where is Sean? Pal, I'm just a puppet like you. My stage is a little bigger, that's all. Sean's a good kid. Bit older than you expected, am I right? But he's doing great. Only, he's not here. He's with the people pulling the strings.他说上人跟主使者，所以幕后还有一个黑手啊。God damn it, you mercenary motherfucker. Where is my son? What's the cliche? So close, but yet so far away. That's Sean. But don't worry. You'll die knowing he's safe and happy. A bit older than you expected, but ah well. At least he's in a loving home.The Institute. 学院 So where is it, huh? This Institute. How do I get there? Haven't you been paying attention? You don't find the Institute. The Institute finds you. You open the closet. It's just a closet. You can never find the monster that hides inside. Not until it jumps out at you.But I think we've been talking long enough. We both know how this has to end. So, you ready? 你杀我老婆，你讲话还这样子，你怎么搞错啊你 ？Oh, I'm ready. Question is, are you? 哎，哎，没有别的对话可以那个吗？我们看能不能用对话方式把它给。弄爆啊 Most resilient man in the Commonwealth. Funny. I thought I had that honor. You murdering. Right to it then, huh? Your son Sean. But if you're hoping. Then you're gonna take me to him. Right now. Take you to him. Like I could, even if. 就啥？你就啥？Don't you get it? 来龙去脉 ，I'm your father. He's in a place. Sean's safe. 学院 Here, the Institute. I'll find my son, no matter where he is. That's the spirit. You know, you surprised me. I have to admit. I find myself actually kind of admire your dedication to fatherhood. But I think we've been talking.哎，各种呛哎，毫不留情，讽刺。You know, in 100 years, when I finally die, I only hope I go to hell, so I can kill you all over again, you piece of shit. Piece of shit! You piece of shit!
隐形小子，隐形小子，这家伙杀我老婆那么垃圾，还用隐形小子？你以为我就没那么垃圾吗？经过两百年时间，我也变个垃圾啦。好，这些都是拜你所赐，来一起垃圾啊！隐形小子嘛，我跟你讲，不止隐形小子啊，我还隐形老子，来让我吃个霸力丸。好啦，几把骷髅啊，几把骷髅，好零几龟，零几龟，哎呦，好痛好痛，小子，我来抓。我先把合成人干掉，他们的远程武器比较危险。大力丸呐、啊！你以为你第一天当垃圾吗？我当两百年的垃圾，你又比我厉害吗？有我这么厉害吗？啊！还想用隐形小子，我打爆你死秃头！隐形小子，人工智慧四肢驱动器，靠，这家伙不是人类，电子头脑增强器。根本就不是人类了，乱七八糟哎，这家伙。传说中，传说级猎枪哦，好哎，好哎，好哎！因为我刚才吃了力霸王，所以我们现在力量提升不少。但是呢，我现在要怎么找到出路？这门打不开，好吧？好像只有这台电脑里面有这个关于学院的资料，所以我们搜寻一下。他是有改造过的人类哦，所以他不是合成人吗 ？Perfect。附赠 BB 探险全息影像卡带，这是什么？耳温枪？哦，他是真人，然后他经过改造之后变这样，可是他这其实改成这样都不是人了吧？存取记录，哎有哎，他说克罗格那个叫上岸的男孩呢，已经顺利的送回学院，款项也收到了，新的命令是要追查叛徒。以聚集增援，歼灭敌人，并且占领黑根堡。我们等一下就出发。所以，到底是谁下的命令？学员派下的命令吗？因为不可能合成人自己做合成人啊，一定是幕后最后面还是一定是人类是坏人哦、啊。那只是说，到底这个坏人呢是何方神圣？哦，就是我们要查的目标了。这里吗？哦，这里啊，门还是锁住了。Nick， so Kellogg wasn't giving us any bull. Your son really is on the inside. Even I don't know where the institute is, and they built me. 废话。You look at me. I'm trash.They threw me in the junk pile ages ago. Just another discarded prototype. Didn't exactly leave me the house keys. We're in the weeds here. Time to take a step back, bring in some fresh eyes. Only person I know willing to snoop up the Institute's tail feathers is Piper, the reporter in Diamond City. I say we head her way, talk this through.为什么是派普？不过我觉得派普他既然已经有那些东西，愿意写这报纸出来，表示说他一定有部分的线索是跟学院有关系的。How could Piper help us? Trust me, that dame knows a lot more than she lets on, and she lets on a lot. I know her; she's done her homework. We need to talk this through with someone. Diamond City, it is. Hey, chin up. I know the night just got darker.But it won't last forever. 家伙猛哎、欸、，Nick 哦，果然是真男人。虽然他是合成人，而且人已经变成这个样子了，但真男人果然是真男人。而且，等下你做什么做啊？你这帮忙开这个门，这门打不开啊 ，Nick。Nick，
Nick! Nick! 好，算了算了，好，无言以对，好，无言以对。开得了吗？登录密码。绿色的箱子还没回收哦，等下回收一下好了。对啊，已经开了，解锁中了。哦，医疗箱，东西还不少。绿色的箱子哪里啊？啊！哦，太满了。丢一些东西。掠夺者右臂，苏联毛毛，还不错看。可是我怎么出去啊？你找些门打不开，往这边走呢？我要绕远路回去。人骨。浴室捡肥皂，我已经跟黑人哥捡过肥皂，但我还没有试过跟合成人捡肥皂是什么感觉啊！啊，想想还有点小兴奋呢。好，原路回去，这里吗？霸王王的效力已经消失，可恶！再吃一颗，再吃一颗，好，吃了再上。打王那边有电梯可以搭，等我一下，我看一下电梯。啊，有，看到了，感谢提示啊。尚恩被合成成狗了，怎么可能？你说尚恩就是狗肉吗？这不可能啦，不要骗我。悟空术。好，开一个，开一个。炮塔全关啦，不然那边乱射。还有五组欸。好，关闭了，关闭了。然后呢，大门敞开。好。好，玄门锁定中，通把打开啊！好了好了，开了开了开了，哇，舒服舒服！哦，这先生搞死我了，不能直接把它撬开来吗？什么声音 ？Do not interfere. Our intentions are peaceful.哎，钢铁兄弟会 ，We are Brotherhood。他说他们这是什么居民们？你们不用担心，我们是钢铁兄弟会。Deep into that darkness peering, long I stood, 哇 ，wondering, fearing。哎。鸡皮疙瘩跑起来了，这家伙！妈呀，这太猛了吧！超高科技，还开着飞鸟，好，驾驶着飞鸟的钢铁兄弟会，究竟何去何从？我相信他们的方向看起来在哪里？找不到，总是有个定点。好，有机会过去看看好了，以为要结局了，还没有结局了。OK。那么各位观众，那我们今天一城余生是先玩到这边，那待会我们先休息一下，然后我们看一下要不要玩一些什么游戏啊，其他的游戏。好，有人说是不是想马上加入钢铁兄弟会啊？可是其实，老兵这边先剧透一下啊，也不是剧透，就是稍前情提要一下啦，就是说钢铁兄弟会他们其实是一个原本是美军的隶属一个部队，后来因为一些阴错阳差啊，就是政府就是只顾了自己不顾人民。他们就决定脱离了美军的控制，自己就是独立出来成为钢铁兄弟会。可是
这个兄弟会的宗旨呢，就是说他们要保存人类科技，所以他们会不断的去寻找哦，当这战前呢，那个美军留下来的，不管说是生活科技、军事科技，什么科技都好哦，他们就把保存起来，找回来，然后并且呢，能够用有限的力量去保护这些居民。不过事实上，虽然他们这样讲，但他们算是一个蛮封闭的社会哦，就是算是一个蛮封闭的一个组织。好，那你要加入呢是很困难的一件事情。那从头到尾呢，在一生一生一发生之前呢，只有200年来只有一个主角呢，是怎么讲？是由这个废土，就是说荒野这个居民呢的身份加入到他们组织去的。好，所以他们组织是一个就是这样的组织了。好，大概故事背景是这样。其实他们做了蛮多蠢事，然后也分裂过哈，分裂过好几个小组织出来。好，他这样就这样了。那我们先休息一下啊，待会回来，我可能要吃个饭吧。